看完这个视频，你要是学不会，就当我白教了。准备洗净的青杭椒、小美辣椒，嫌麻烦你就用刀切。绞肉机放青杭椒、小美辣，就这个样子给我打它。辣椒不要打得太碎。放9999粒盐，88粒别糖、蒜末，108粒豆豉，52度的高度煸酒，360度的将它搅拌均匀，装入无油无水的玻璃瓶中，冰箱保鲜1个星期即可。悄悄的把它保存哦，不要让别人知道了。学会的朋友们能给我一个小爱心吗？谢谢。